魔石值还会上升，但对于后者目前还没有任何头绪，也可能只有当数值达到100之后才会显现。为了报答哥布林的协助，男主使用刚得到的挖洞技能给哥布林做了祭奠。然而男主对于转生成魔剑这件事并没有感到不满，反而是因为没有装备者而感到一丝丝的孤独。但此时男主也有了新的目标，那就是成为最强的魔剑。第二天男主就展开了行动。其实他有一个初始的技能，也就是最初可以让他飞起来的念动术，但目前只能连续飞行3分钟，所以眼前的水母怪物才是真正意义上的战斗。虽然被缠绕住，魔力值也正在被水母吸收，然而水母没有想到的是，男主可是一把魔剑，瞬间就砍断了触手并击杀了水母，随即便获得了水母的2个技能，分别是魔力吸收跟漂浮，并且巧合的是，漂浮这个技能跟他原有的技能念动刚好可以形成组合，这也让他的飞行时间瞬间延长了5倍，并且在效率增加的同时，他的魔石值也终于到了100，所以男主也顺利获得10点自我进化的点数，这可以让他的某项能力值